文版上线啦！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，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。据说这里跟恐怖攻击画上等号。据信盖达组织领袖在此遭到追击。如果你还不认识他，如果你想更了解他，跟着我们一起探索世界4大文明之一的国度——巴基斯坦。就是在印度跟中国的那个角落那边。大概在阿富汗的附近，是阿富汗的邻国。经过什么巴基斯坦解放组织，感觉就是好像有很多战争的样子。应该感觉都很像印度的打扮。我觉得它是一个有战争的国家。它在玫瑰也在，就是有一点点的战争，对不对？战争、恐怖攻击、塔利班、宾拉登。如果在网络上搜寻巴基斯坦，相信大家常常会看到这样的字眼。这里甚至还被外交部列为红色旅游警戒的国家，与伊拉克、叙利亚、伊朗等国的警戒程度不相上下。然而，事实究竟是如何？为什么仍有我们的旅游团出访该国？2019年底，第一等小组终于在经过数个月的沟通协调后，怀着忐忑不安的心情，经过泰国曼谷转机，搭乘飞往巴基斯坦的航班。究竟在那里迎接我们的会是怎么样的光景呢？你好 ，welcome。你好 ，Waalaikumsalam。Thank you。好多人了，我觉得。Welcome to Pakistan。终于来到巴基斯坦，第一次踏上这个国家，这边是拉霍尔，等于是巴基斯坦的第2大城市。哇，受到这样的欢迎，实在是有点受宠若惊，而且旁边大家都在看的，我觉得有点害羞。从台湾飞出来，我们是到泰国转机，飞行时间大概是你从台湾飞到泰国3个半小时，泰国飞到拉霍尔的距离大概就是你从台北飞到新加坡的距离，差不多就是这样子，大概4个半到不超过5个小时左右。然后现在这边呢是6度，你可以看得到我烟吗？真的蛮冷的，因为现在有点晚了，所以我没有办法看到整个机场的样貌。但是现在机场的建筑啊，就是风格啊，比较旧一点点，比较旧一点，然后不是太华丽。我很期待这一次巴基斯坦到底会给我什么样的惊喜，然后我会看到它什么样不一样的面貌。因为可能讲到巴基斯坦，你会有很多不同的刻板印象，或者是有一些想说，我们曾经听到比较负面的状况。说老实话，本来以为一下飞机看到的会是一大群巡逻戒备的军警，没想到和一般的机场根本没什么两样，到处都是接机的热情民众，一旁更有花店专门贩卖接机用的花束。而且听敏哥说，不管来的是亲朋还是好友，送花可是这里必备的欢迎仪式哦。这是我们这次巴基斯坦的帅导游，而且敏哥在台湾20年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吗？我的舅舅，舅舅，那个时候我们的姐夫，这边就是我们的姐夫，什么坑还有我们的一个员工，这个是今天带我们的警察的朋友，警察的朋友，当地警察的朋友，我们姐夫的朋友 ，OK， 就是来特别的给你 VIP 出来，不要给你麻烦。所以这趟旅程是大家都会跟着吗？都会跟我们一起走吗？这个差不多一起走，都会一起走。今天我们大家一起睡在一个房间，对。哦，今天大家睡在一个房间，不是一个房间，一个房间，同一个饭店。
你是不是也在发抖？要不要跟你比肩了？要不要跟你比肩了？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我们赶快上车。哦，谢谢谢谢。我就穿，好冷，包起来，包起来，包起来。对，我就穿了2件，从台湾间出发的时候18度到现在。因为你要知道，这边往北接壤的地方就是新疆，新疆再上去内蒙、蒙古，就是你知道冬天我们吹的那个东北季风，就是从那个地方一路这样卷过去的。说到咱们敏哥，可是道道地地的台湾人啊，拿的是中华民国护照。重点是这些同行的亲朋好友，更是此次我们能不能顺利完成拍摄的重要关键。因为在这里有一点跟华人社会很相似，那就是讲关系。我不认识你没关系，但只要我们沾得上一点边，他们就会倾力相助。所以人多势众这句话在这里绝对成立的。早，哦 ，morning，送报，一大早送报，哇，那时候报纸就这样堆在这边这样送哎，又刚才看到他从饭店跑出来，现在其实已经8点多8点半了，他们还在送报，这个时候好像台湾通常已经差不多快派完报了，但根据敏哥的说法，这边大概是9点半才差不多开始起床，或者是已经差不多开始准备出门上班，因为冬天的时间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住的饭店。昨天晚上来的时候，这是晚上还看不太清楚。其实你可以看到它的建筑，其实虽然比较稍微老旧一点点，但是基本上还蛮好的。哎，好可爱哦！那应该是驴子吗？还是马？对不对？头看起来比较像驴子，对不对？身高看起来像马。对啊，身高看起来像马。好可爱哦！那其实来到这边以后，我会觉得这边整个天空啊，这个不是清晨的雾哦，天空都是这样灰蒙蒙的，可能比较像冬天吧，就是他们从不管是从西伯利亚或从蒙古这样一路吹下来的，我觉得那个空气你闻得出来不是太好，然后雾霾也是蛮严重的。其实我们已经跟当地的司机约好时间了。他还没出现，巴基斯坦时间好不好？入境随俗。除了冬天雾蒙蒙的天空，这里最让人印象深刻的画面，莫过于街道上各式各样的交通工具，从最一般的汽车、机车、大货车，到数量最多的嘟嘟车，还有马车、驴车、骡车、牛车等等等，五花八门，不一而足啊。不过，若要说到吃早餐这回事，那可就单纯多了。这边呢是市区的一个很平凡的街道，那有些店可能现在才准备要开始营业这个时间，但这间店很不一样，为什么？你看后面其他店家，除了一些人看着我们，他们对外国人真的很好奇以外，其他店都没有什么人，但我身旁这家店，哇，全部都是人呐！这家店为什么这么受欢迎？一大早大家聚集在这边，跟我进来看就知道。来，靠近一点。Hello, morning. 这就是他们的饼。一般我们早餐可能除了吃面包、吐司，传统一点就吃米饭或者是吃面。那在这边呢，巴基斯坦基本上他们就吃这个叫做馕，但馕其实分很多种。根据了解，烤饼文化最早是从古埃及流传到中亚及中东，之后才在南亚各国广为盛行。不过，不同国家制作出来的饼也都不尽相同。像这家走的就是纯阿富汗 style， 而阿富汗馕最大的特色就是面皮经过发酵，并有手工压制纹路。你知道他们这种炉啊叫坦都炉，它这个是等于是把它的那个房子架高，然后往下挖，像我们的火酒边有没有？是立在外面的，它是往里面挖的。这是有发酵还是没发酵？这是有发酵的。哦 ，OK。所以厚的是有发酵的。你看他自己用手很简单的做一些花纹图案，跟刚才我们看到外面那个又有一点点不一样。你看它这个图案就是一个 Z 字形的，这个弄面团呢，你可以看到功力差别了。你看它的多圆，我的是一个乱七八糟的形状，沾一点水抹。
它还有手势哦，手要这样交叉的。会打开。哎，少一个，one more。可以。哦，弄成一个格子格子的感觉。好啦，总之像不像三分样咯？不过听老板说，原来坦都炉是源自巴基斯坦北方的陶土制烤炉，随后流传到中东、印度、中亚和中国部分地区。虽然大小和形状有些许差异，但运作原理基本相同。外层涂有水泥或泥土等隔热材质保温，像酒桶的形状则有助于集中热能。上方保留开口，让气体流通及放置食材。哦，它是正面翻过来，然后用背面贴。OK。我看你放进去的时候是捏着这边，对不对？这样子，然后这样挡上去，就用这两只这样推一下。好，等一下，你看啊，他刚才还会这样稍微像不像三分样嘛？哎，等一下弄错边了。OK， 哦，修饰一下还是可以的。我很怕我没粘好，它直接掉下去。饼可以掉进去啦，对，但这个不能掉。哦，好，这个要抓紧，这个比较重要。饼掉了还就算了。好，我把它放，我把它放这边。哦，好烫哦，手放这边。对，这样会比较好拿。我觉得好紧张哦。1、2、3，对，来给。哎！杨老师，你是要把它整个帐拉起来，是不是？Secret， 商业机密啊！还这样子。英文版上线啦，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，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。世界第一1、2、3，对，来给。而且你知道我放哪？我放超上面，我手都没有伸进去。要多深？大概这样。对。要这么深？好，用感情，放感情。好烫哦！绝对不是小刚我胆子小，实在是这坦都炉的火力太强，炉内甚至可以达到500度的高温，放饼肯定要快很准才行。你们一天可以这样做多少个饼नॉर्मल काम तकरीबन 700-800 तक है अपना 一天呐、掉下来。什么东西？我的饼掉了。那是他自己掉的，不关我事哦。这怎么办？这个就不行了。लगा नहीं मुकम्मल नहीं लगा पीछे से खाली रहा 你刚才那个好了。这个。我刚好弄相反。这个呀，好了。过来，抓。我刚才原本是想说，我把这个弄下来，然后用这个这样夹着，但实际上不是，是用这个插到面包里面，然后这个吐到那个面包跟那个壁炉的中间，把它弄下来，然后用这个勾着把它拿出来，这样就不会掉了。果然啊，台上1分钟，台下10年功。看似简单的烤饼动作，没想到处处是学问。不过最让人好奇的是，这样一片台币只要4块钱的阿富汗馕饼，吃起来到底会是什么样的滋味呢？哇，好香哦！你知道这个一拿出来啊，它那个焦香味啊，瞬间扑鼻而来。哇，好烫，好烫！对，然后你看到它的这个厚度有没有？看起来厚厚的，但实际上有没有一压？就整个酥掉了，表皮很酥脆。这里面是没有放任何其他的香料的，单纯就是面粉的味道，然后跟那个烤炉的那个焦香味，哇！
，Thank you。麻雀蛋，然后你开始咬以后，它里面的那个越咬越香的那个面粉味，不会说那种很韧、很 Q 弹，不会，比较像是我们吃中筋或中低筋面粉的那种口感。好，那我们的帅哥老板，你看，你做这个做多少年了？也这个地方的22年。8年，这样学要学多久？一般？也人比较少。这里看你呀，你多聪明啊！哎呦，哎呦，不要以为你长得帅就可以这样讲哦。哎，观众朋友，他是不是？那个是对。刚才你没办法可以学的。我很聪明的，单身还是结婚了？小 K 来 ，no married。哦 ，single？ 哦，哎 ，say hello to Taiwan lady。Hello。真的很帅哎，那头发虽然这样子，就是有点不修边幅，然后有点乱乱的，但他那种深邃的五官哦，然后眼睛，你就单看他眼珠，你会觉得有种吸人的感觉。这吸不了我啦，我希望能吸到你们啦，好不好？很帅，真的很帅。不说你们可能不知道，巴基斯坦拥有2亿多人口，是世界第6多的国家，更是仅次于印尼世界第2多信奉伊斯兰教人口的国家。而印度人和大部分巴基斯坦人有着同样的血统，他们的祖先都是3000年前入侵的雅利安人和本地人混血的后裔。看一下这个哦，这个是帅老板特别做了一个爱心，送给我们的汉娜。你看，你知道我们刚才汉娜，她刚才特别自己趁空档跑去跟帅老板拍照。但是他们对女生很好。对啊，他们其实对女生其实是有一个你知道很细微的贴心，是你不一定会，你要感受到。他们就都不讲，然后就默默自己就老板就做了一个爱心的，然后就要给汉娜。没想到巴基斯坦的男生长得帅就算了，竟然还是撩妹的高手来的。虽然语言不通，但一出手就让你甜进心坎里，真的是完全颠覆我们对巴基斯坦人的既定印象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在饮食文化方面，除了烤饼，竟然也有让我们出乎意外的地方。现在来到这个巴基斯坦的田园风光乡下农村里面，这一次来呢是约好了一位猎人要在这边碰面，他是专门猎取一些巴基斯坦最特色的国民美食。基本上巴基斯坦的菜色类似印度菜系，类似都是咖喱嘛，牛肉啊、羊肉啊，然后基本上都是香料咖喱的形式，然后配饼，或者是配一些干的长米这样在吃，反正他们，Hello，哇，一家3口都出动了，这个是你的，都是儿子，所以这一袋是打猎用的工具，对，他们的工具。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其实我看不太懂，这个打开的时候就会比较干净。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。我刚才想说没有枪，好歹有个什么猎刀啊，什么弓箭呐，4根木杆，然后网子，这网眼那么大，网子是就这样子而已。主要是在猎什么用的？用到这些。猎麻雀，你们吃麻雀啊？可以。原来我们现在位于巴基斯坦中部，也是该国土地最肥沃的旁遮普省，农业自然是最发达的地区，麻雀更是随处可见啊。不过听猎人们说，捕捉麻雀食用可不仅仅只是为了填饱肚子这么简单哦。因为麻雀它这种野生，你也不可能控制它，所以他们看到这样一群了，他们就刚才那个就一直说要赶快。那现在一定是那种打桩以后，然后就直接把网子整个拉张起来吧。通常这样子，你们一次抓可以抓到几只啊？一次抓300只啊？等于是一网打尽的意思。你可以看到他们现在是等于以做木桩那边为支点，然后拉了2条网出来，
然后现在感觉是在量距离哦。哇塞，好精准哦！他们两个这样，很精准，量那个大小，量那个距离，量好距离是要把它整个杖拉起来，是不是？他不知道，我也没看过了，所以我们就看。好，这是 secret， 商业机密啊！还这样子。哦 ，OK， 他量好距离以后顶住了，这边有没有顶住了这个网？这个真的是哦，儿子在旁边，弟弟在旁边，他我2个人去算那个角度，然后刚才弟弟在看拉不拉得住，你看他都在顺这个网子，好紧张哦。啊，他是你们不要问了，人家就是哦，不要问，你们就是看了。哦，啊，等一下你们就会看到这个什么第一次被受访者说你不要再问了，因为我们太慢了。这样像是一个房子的形状有没有？像房子，这边是最顶，它是这样子，然后这样子下来，对。大哥之所以会这么紧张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原来麻雀进食的时间和地点，猎人们都要在前几天进行勘察，再加上麻雀的警觉性非常高，如果太多人聚集在这里太长的时间，让他们觉得不对劲而到别处觅食，那这2天的努力可就白费了。哦，撒饲料了。对，你看，没看到这边，就完全还没经过处理的稻谷，然后就是随地这样撒。你要走，远看像树叶，但实际上全部都是麻雀，超多只的，你远看很像那个枯枝这样在上面。大家刚一动物，整片全部都是，还要盖住这个网。对不起，我现在大概可以想象出来了，它等于是在这个地方撒好了饲料，然后他们全部下一次的时候，它后面一拉以后，网子瞬间一起这样盖住，感觉像是这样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必须要能够一拉的时候，让这个网子能够撑得起来。这个是把它放在这边，以后其他下来吃，是不是？所以他们每天2边都开始。你这样讲开始，不是，你这样讲开始的时候，感觉就有一种他们的对一个这边来，他们就不接。反正你怎么弄我就怎么弄你就对了。对，就看谁赢。看谁赢。而且你知道有多少人吗？你看我们后面，您贴了多少车子？转个身来，你看我们另外一边。更是看不到尽头啊！英文版上线啦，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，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！世界第一。这只麻雀是有分公的或母的吗？还是 OK， 举来，这是男的，男的，对，男的，公的，我以为是母的。他是要走。民间高手的智慧果然不能小觑，除了撒稻谷当诱饵，竟然还使出美男计，降低其他麻雀的戒心。只能说捕捉麻雀还真是一场人鸟之间的斗智大战。我们现在是远离，然后那边还有一只麻雀在地上。OK， 救一下，他们说救一下。刚才这么紧张，现在突然没有，他就现在突然变得这么悠哉。麻雀越飞越近，它就这样绕圈，大概在这个树上，后来飞到旁边的电线杆电线上面，然后现在飞到那边的电线杆啊，有几只下来了。对，他在后面也是有。他先躲在后面，对不对？对，他等一下就，他们还没看到。慢慢靠近。对。他觉得安全了，然后我们这边讲话不要太大声，不要太大动作。你现在他们在那个绿色的树上面哦。对，现在看到1个2个，他们就会像1个来了2个。对，他现在全部都聚集过去了，越来越多聚集过去了。他们也是会看，这边有没有人？很聪明的，而且他们看得到那个稻米在地上。对。但这边颜色是一样的。他也看到这边有吗？有其他的。对，他有一个，他就会看到，这边有我的朋友啊。有一只在那边吃。我的朋友去找他了。
没想到抓麻雀跟钓鱼一样，都需要耐心等待。因为听大哥说，偶尔飞下来的2-3只，只是负责探探虚实的前锋部队。等到反复确认没有问题之后，主力部队才会整群一涌而上，这时就是收网的最佳时机啦。然后陪着你。终于，哦！终于！刚才完全都不敢讲话，完全不敢讲话，全部捕到。大家颜色你看有分像这样子跟这样子，大致上就是这两种不同颜色。这个是女生，这个是女生。哦，这个是女生啊，这个是女生，这个是男生。这是女的。对对对，这个颜色金黄色的，这个黑黑的，这个。然后这个是公的，母的，但体型大小差不多3只指头吧，3只指头，然后大概差不多这样子，差不多。这边就过来，那边这样子过来。哦，从中间。OK， 进去里面。怎么抓会比较不会伤到？对，他会抓他的头，跟他不会跑了。OK， 比想象中的好抓很多。基本上，你只要抓住它的翅膀，这样抓住，所以你只要把它脚这样子轻轻这样握住，它就跑不掉了。这么辛苦了。刚讲完，它跑不掉就溜走。像这样子一只一般卖多少OK， 一个20块。20块除以5，一只等于4块而已。大家可别以为巴基斯坦人吃麻雀是一时兴起哦，在市场就有这么一家近100年历史的麻雀料理专门店，不管是卤的、炸的、烤的，各式麻雀料理一应俱全啊。像这边这一家店就等于是它的算是下游厂商，店家会跟他直接叫货。这个是你发明的味道吗？它是这个是冬天的时候，就是比较你好冷啊，你吃这种的东西，这里面身体会变得很会暖了一点，大概8万，会比较长寿。冬令进补的意思啊，跟我们吃什么姜母鸭差不多同一个概念。没想到巴基斯坦人也有冬令进补的观念呢，而且部分华人地区也有7只麻雀1两升的说法。可见东捕吃麻雀绝对不是空穴来风的。这个算是最传统的煮法，对不对？就几乎都是用香料咖喱的方式。好，但你可以看到它这个不是太大只，小小，真的是小小的腿。你光看腿这个部分，像不像我们以前吃田鸡？我第一次吃麻雀，吃过鹌鹑，吃过很多烤小鸟，叫阿爸小时候，然后。还吃过什么？反正就是没吃过麻雀了。它的肉质咬起来其实蛮韧的，有点硬度。它这个吃起来比较像是鹅肉，你在吃鹅肉是比较硬的，不像鸡肉比较软嫩一点，它比较硬一点，像鹅肉。然后它基本上因为肉没有什么味道，它都是咖喱的。就咖喱本身的味道，然后煮的蛮入味的，然后香菜加上去，其实就蛮好吃的，咬起来蛮香的。你说有点像我们吃什么？东山鸭头，类似像那样的卤味，湿卤味，然后吃起来它就是边吃边吸那个汤汁，然后它不是让你说吃大口肉啊，然后什么肉都很 juicy 那种，不是。它就是让你这样慢慢啃，慢慢啃，当零嘴这样子，慢慢的啃。吃麻雀补冬效果如何？小刚我是不敢肯定，
但有这位132岁的人类当活招牌，生意肯定不会太差，也让我们见识到完全不一样的巴基斯坦饮食文化。不过听敏哥说，来到旁遮普省的省会拉霍尔，有个地方绝对不能错过哦。敏哥，现在停下来要干嘛？表演，看表演啊。看表演。对，印度跟巴基斯坦的 border 就是他的阿兵哥会这边表演。是要开打的吗？别，这是什么表演的？他会表演整排专门去看表演的。他每天都有很多人，他们来这边看，跟他们有巴基斯坦的国旗跟印度的国旗，晚上的时候5点下班都会拿下来。哦，都会降旗。对，他门要关起来，所以都有一些表演，他们会给人家看，两边都会比赛的。所以他们每天两边都开始。你这样讲开始，不是你这样讲开始的时候，感觉就有一种呢，他们的对一个这边来，他们这个国旗蛮怕的。你怎么弄我就怎么弄你就对了。对，就看谁赢。看谁赢。而且你知道有多少人吗？你看我们后面。已经贴了多少车子？转个身来，你看我们另外一边，更是看不到尽头啊！2点半开始进去，人家开始做里面表演。所以2点半还没有表演嘛？只是人可以先进去的，可以进去的，直接可以进去。大概他们快10点的时候就开始准备好，他们就会联系啊，他们就讲话，我们等一下会开始表演啊，你们啊不能啊。一些就印度跟巴基斯坦的不好的讲话啦，他们有的人就会骂啦，有的大声。你是说军人骂吗？没有，就是旁边的人。就是一般就是我巴基斯坦人骂印度，印度人骂巴基斯坦。对，不能这样子太夸张的骂，他们会这边的巴基斯坦的印度不好啊，我们比较厉害啦，对，他们会讲不能这样子讲话。敏哥意思就是去看的人很多，你知道爱国情操，对，我要骂你。但是军人会跟你讲说，你不要骂。一个表演。对。说到印度和巴基斯坦之间的纷争由来已久，原来同属大英帝国、英属印度的两国，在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，分裂成以伊斯兰教为主的巴基斯坦、东巴基斯坦和以印度教为主的印度。为了国土划分等问题，早就已经冲突不断。而1971年的印巴战争更导致东巴基斯坦脱离了巴基斯坦，独立成为现在的孟加拉。而这也让我们更加好奇，在两国边境如此敏感的地方，到底会有怎么样的表演呢？这边女生你可以看男女要分开走了。所以从这边就已经分开走了。它前面会一起的，但是有时旧的地方也是分开的。原来是这样。一些有 family 他们一起的。那你可以看到对面已经看得到印度的那个国旗了，2个超大的国旗在这边飘来飘去，也算是一种比赛中的你知道这种氛围。我想这边的检查真的很严格，从最一开始外面是我们车子要动的时候，是军人告诉我们说，可以慢慢开始往前，我们就开始慢慢往前，然后一直到。巴基斯坦万岁！英文版上线啦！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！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！世界第一等。这么多个关卡，就是爆炸过了这边啊。以前这边爆炸过？对，2-3年前就是这边这个附近的，这边以前就有店的咖啡店，那个人家就来逛个这边买东西啊。这个爆炸完以后，他们就是给他就没有人了，没有就是给他们退。所以一路过来也没有人住，也没有店家，抽一些小摊贩，没有，就是因为爆炸过。2-3年前。但是对面说。了解。不能讲话大声，不可以讲话大声，这个很敏感的3个字啊。
虽然这个关口已经是世界知名的观光景点，但边境毕竟是边境，绝对经不起任何意外发生。也因此，不管是本国人还是外国人，安检肯定不能马虎。不过，紧张的氛围之下，也能看到当地年轻人发挥爱国情操和创意。不管是国旗彩绘上身、挥舞国旗，或是喊口号，就是要让大家感受最道地的巴基斯坦爱国 style。李哥，你说是哪一个？我们可以访问哪一个？哦哇，这是太帅了！敏哥他们有一个认识的朋友，就刚好是这边边境一队的。好帅哦！好超高，本身很酷哎，这个算是标准的制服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看这个高度，这个敏哥，他们是每天升级跟降级都是这个标准制服吗？都是这样子。那为什么这个上面戴这么高的帽子？他们的特色，对，只有这边才是。这个有这个特别的这个地方的阿兵的这个。好，这种可以。OK， 好久。你有听到这声音吗？等一下就跑的时候，他们就声音了。高度都吓死人。但这个是国家的门面，对不对？我相信这个是不可以开玩笑的。双方的一队都是精心挑选身高约2米、英俊潇洒、体格健壮的帅哥担任，而制服也特别设计过。巴基斯坦这一边是纯黑色制服，系红色腰带，佩戴勋章与绶带；印度那一边则是卡其色制服，配黑色腰带，而且一定要穿上带铁片的皮靴。重点是为了要比对方高那么一点点，双方都在帽子上加了工，插上看起来像是鸡冠的扇形加工皮啊。总之啊，就是输人不输阵啊。连拍，他是直接连拍。你可以看到巴基斯坦人多爱自拍，爱跟外国人拍照。对他们很喜欢跟。就不是只有我，看你包括连封面。Thank you， 就包括连汉娜，他们都抢着跟他拍照。我在后面吗？等下，好帅。他们很喜欢跟外国一起拍照。他们不管是自拍啦，或者是人多的话，旁边的帮他拍，而且只要你跟一个人拍，全部都挤上来，就你来这边可以随时享受到巨星的感觉，就像现在这样被召唤。轮流的。OK go， Thank you。来这边大家都可以是巨星，好不好？真的，他们真的很热情，巴基斯坦人很热情，然后他们会拍完照，然后会问你喜不喜欢这边，然后就是有没有enjoy在这个国家，他们很希望你来玩，然后很 welcome 你来玩。没想到巴基斯坦人热情的程度超乎我们的想象，除了爱找外国人拍照，更会认真的问你在这里的感受，喜不喜欢这里等等，感觉得出来他们很希望能改变外界对自己国家的刻板印象，让大家知道他们其实是一个善良好客且热情的国度。
原来都每天都要这样校正，蛮好玩的。每天都这样的。真的很像嘉年华，慢慢可以想象得到他们在这个比赛到底是什么一个情况。现在是巴基斯坦这边，我们这边的军官长官在讲话，应该也是在精神喊话之类的。他现在在讲些什么？解释啊，规定一天一个他那个规矩跟你们不能不要骂人的讲话哦。要讲的，但是我们的 national 讲话的，阿兵哥不是有会一些讲话给他们喊口号，干不得，加油！现在这是国际的那个 Long Life Pakistan。巴基斯坦万岁！就正式了，现在正式开始，也是在比气场啊。好帅哦！女生啊，好帅哦！有女兵就对了，女兵的。所以两边同时开始。他也开始。哦，他们也开始。他们也来了。两边是同时开始，他们也是女兵这样。比踢，对，也踢太高了吧？军人比服仪，比姿态，观礼民众当然也不能闲着啦，比喊口号，比欢呼声，比赞美词。无论如何，就是气势绝对不能输。也因此，这50-60年来，每天只要到此时此刻，就是这般如同举行嘉年华的热闹气氛。哇，好长哦！好高！一定要踢这么高就对了。哦，踢超高，他踢到快到头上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他们是直接来这边，他们也要表演一个剧还有表演呢。正所谓外行看热闹，内行看门道。大家可别以为这些动作看起来好像很搞笑、很有趣，对双方而言，其实是一连串的挑衅动作。例如，他们彼此高抬腿，高高举起超过对方，再重重跺下，就是相互较劲。而摸胡子、举拳，然后夸张的瞪眼珠，意思就好像在向对方说：“有种放马过来啊！”尽量的显示出我方的威风凛凛和对对方的不屑一顾啊！世界第一英文版上线啦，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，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！世界第一这样就算赢了。现在要去关门了。
还是一样要踢很高。好，要握手，要握手。看着看多快。哎，握完手要这样，不理人。终于，两边的国旗1秒不差、1寸不让的同时降下折好，在欢呼中结束完美的演出。这中间虽然也发生过双方一队演出太过火而引爆冲突，所以自2010年后，印巴军方理性协议，尽量不再过度的怒目相视，并且加入双方带队官微笑握手的新动作。虽然微笑不是那么明显，但也总算是降低了敌意，更让我们有机会参与这场特别的盛会。2020首度踏上巴基斯坦，所有的疑虑、不安与刻板印象的阴霾，在我们的心中慢慢散开。如果你还不了解它，如果你还对它充满疑问，跟着世界第一等的脚步，相信你也会渐渐颠覆对巴基斯坦的看法哦。喜欢吗？记得按赞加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们每一次的抽奖送好礼物。